诺亏健康改变生命的轨迹，来京东搜索诺亏健康，节目周边福利等你来领。肠胃做做操，常喝胃动力。本节目由君瑶胃动力赞助播出。专业运动耳机就选韶音。本节目由韶音运动耳机指定赞助播出。我们终于赢得了第一个分贝舞台，分贝家族的第一个舞台，有人轻松自如。其实今天晚上这个舞台让我就觉得很轻松，就比以往的都轻松，没有那种紧张感。也有人紧张难耐。其实我跟刚刚有点不一样，我反而有点紧张，包括刚刚唱的时候，我是把手机悄悄拿出来我在看词，因为我太久没有这样在大家面前唱歌了。我觉得这个舞台恰恰是容错率最高的舞台，因为它真正听的不是我们的完美的声音，而是展现的真实的情感。但不论怎样，还有星月可以寄望，还有宇宙浪漫不止。是我太不走不走不走，并没有一种不走不走。工业温暖的声音，谁能不爱？仍是少年。好听！耶！哇，好豪华！今天真的太完美了，我天哪！这场景布置真的像婚礼。对。下午好像那个大家都说了让我去做这个主持人，那不然呢？然后感觉我也没有拿额外的费用，还是有点小不甘心。那你做个司仪要拿多少呢？真的是，我们今天都是婚庆歌手，你看，现场很像婚庆啊。行，反正我也就尽量做个司仪，主要是把大家的音乐都可以尽量完美的呈现在这个舞台上，好吧？对。那哥几个准备一下，我去了。哎呀！ Yeah! 掌声 please。 朋友们，千辛万苦万苦千辛，我们终于赢得了第一个分贝舞台。 Let's go。 分贝再出逃第一场演唱会现在开始，谁将为我们带来第一个 show 呢？哎呀，那当然不是我了。是谁？谁？下面掌声有请于更云。大猫狗于更云，走。今天的舞台，这个豪华版确实有点惊艳我。我第一首歌带来的是《普通扑通》，对，我希望第一个舞台就先带给你们一点点心跳的感觉，我只要一点点。唱太好听了，太不普通了。这个普通普通，它为什么不是一般普通，也不是这个豪华普通，而是普通普通呢？那你看看，一个人只有对就是自己觉得不同的人，又觉得自己普通，所以才会心跳扑通扑通。哎，哇，这个解释我不用讲了。金哥说这都是我完胜下的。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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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但这个歌我觉得唱得特别好。对，小清新，小清新，然后有点那种哎小蓝调，感觉非常的洋气哈。Yeah. 对，因为就觉得这首歌比较很轻快，然后又觉得，我觉得每一次我们生活当中就是要有一点点这样的小普通，让自己去追求一些你自己喜欢的东西，所以才叫普通普通，只是很普通的普通。对的，对的，而且特别适合我们今晚的这个场地哈，它就是那种浪漫，那种小的心跳， yeah, 哎，就是当你可以幻想着牵着一个女生的手，拉着她，听着我们的音乐。跟他出逃到这样一个美景中，对，然后那个就扑通扑通，哎，就是特别美好的一种爱情的感觉。感谢小鱼在这个浪漫的夜晚带来的第一首开场的浪漫的扑通扑通。嗯，下一首歌，斯外格，别再骗我。斯外格，哇，好帅哦！今天为什么要唱这首歌呢？就是，这首歌呢也写的是一个那个纯情少男的一个故事，就是我本人。但是旋律挺好听，大家浅听一下吧。好，浅浅唱送给斯外格 ，Come on。哎呀，哇，还有自己的编排，你看后面走心了。哎呦，有剧情的，有剧情的。有话有话。突然感受到，如果我是个女生的话，我觉得哇，我的男友为我分这一场。哎呦，你看，还有可爱的这种探头探脑。探头。小范儿，哎呦喂，
说你只是刚好经过，猜不透你的借口让我头痛，怎么有好多话不明说，温柔的眼神你看着我，到底是不是属于我的，从你谎言穿过，我是否能够牵你的手，你说你喜欢我，我就是你的宇宙，还是你上一次告诉我只是说说，或许是我搞错，想太多被你捉弄，全都是梦，我想到快发疯，别再骗我，别再骗我。人群中发现你正偷偷看我，我假装不在意却心动，你故意把话藏在心里不说，暧昧不明到底算什么，温柔的眼神你看着我，到底是不是属于我的，从你谎言穿过，我是否能够牵你的手，你说你喜欢我，我就是你的宇宙，还是你上一次告诉我只是说说，或许是我搞错，想太多被你捉弄，全都是梦，我想到快发疯，别再骗我，是你上一次告诉我只是说说，或许是我搞错，想太多被你捉弄，全都是梦，我想到快发疯，别再骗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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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别骗我了，虽然也没有人能骗我，真你谈过恋爱吗？舞台 solo， 舞台 solo， 真的假的？真的舞台 solo， 没有谈过，没有谈过。哦，你哪年呢？98的，98的，98年没有谈过恋爱，没有谈过。哦，你事业怎么样？我事业现在也就是也一般。好，那下一个就是按照我们的节目单，就是我就唱了啊。然后呢？对的，我唱这首歌叫 Dream， 来点小节奏，因为真的太。太冷了，好吧。OK， 那我就上台了。Let's go。OK， 这首歌叫《Dream》，梦想啊，就是也送给每一个心中有梦想的人。这首歌大概是我8年前写的啊，那个时候也是刚刚复出嘛，就是经历了这个起起伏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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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伏之后，哎，开始复出啊，创作的第一首原创叫做《Dream》，梦想，送给我们的这个分贝再出逃，送给我们的这个所有的。弟弟们，希望大家保持梦想，前途无量。耶！哎，一出来就有点有感觉了。艾伦素的 rap 啊，艾伦素的这种曲风。There was a dream. I used to have a dream.Oh.
你做过很多的梦吧，记得珍惜微笑着自己那期的那些期待吗？被纸上飞行的那一个个奇怪的梦还在吗？心跳还澎湃吗？那个梦想成为了人，如今还崇拜吗？记得老师说想当宇航员的举手，我第一次站上遨游太空，要拥抱宇宙，多少个夜晚抬头仰望浩瀚的星空，那是我要去的地方，没有尽头。记得迷上美丽的线条和色彩，一张张洁白的纸上涂绘的奇奇怪怪，可爱的公仔，可爱的妖怪，可爱的蓝天碧海，颜料在可爱的脸蛋上留下大大的一块。记得第一次懂篮球，用双手去投苦练控球，幻想穿上23号红色的公牛，踩着凳子起跳扣篮，跟隔壁班叫板，翘课就为了看总决赛的迈克尔乔丹。 Come on And that was my dream I still have a dream 曾年少曾长小曾经单纯的希望 That was my dream I still have a dream 为了让我沧桑当我们开始工作，老人说长大了人要时机和稳妥，在忙忙碌碌的人海中奔波，期盼很少，现实压力却很多，想起从前的梦想只是微微一笑然后沉默，时间从未等待我们，想起从前的作文说长大了要做个怎样的人，可转眼已是长大的人，常常丢了心分了身，还在假装不过问，还在学着怎样做人，默默接受这一样的方式和标准，所谓的成功好像是一样的脚本，随时都在瞄准，不知谁黄河的 target， 被迫去了解的 market， 却不无转心却空空荡荡，从来没有 harvest， 太多时间忙碌，为了生活理想早已让步，随着如梭多少次被挡路，是否当年的冲动不在，是否太多无奈，是否坚持的日子好难挨，是否还和兄弟唱着那首老男孩 Check it out now And that was my dream I used to have a dream And that was my dream I used to have a dream Oh, 就让我走散我们开始的梦想 Yeah! Thank you! 太帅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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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感觉还是棒棒的 Yeah! Yeah! 很开心啊身体热了终于热了、啊、大家可以去 KTV 里面点一下这首歌，他这首歌的 MV 都是他自己拿手机拍剪出来的。哎哎、当时就是刚刚那个，不，当时刚刚复出嘛，就是确实条件有限，然后就自己，一两个朋友去到那个美国，随便就是拿一个比较的，就是没有那么高大上的机器啊，就去了一些城市拍了一些景。然后呢就是一路以来也算是慢慢到今天，其实我觉得梦想跟你的实现它的方式和成本其实没有太多的关系，就只要你一直就是还是很热情很热爱，那无论花多少钱或是说不花钱，其实都可以去表达你内心真正的那个声音和想法。没错啊，我觉得只要我们的思想在，我们的那个精气神在，我们的信念在，我们的勇气跟自信在，这条路不管多远都可以实现自己的梦想。哇，说得太好了！其实我跟远哥的这个算是从业经历啊，就是还是挺神奇的啊，就是彼此呼应啊，也有彼此的道路。哎，那其实两个兄弟一直走到现在，挺不容易的。我们的故事其实跟写一本书的，嗯，这个书名不如叫做《Me and You》。下面有请赵让带来《Me and You》。地点在这儿，你看看，哎呀，丝滑丝滑起来，丝滑起来。哎，看看，那你看看，多会啊！真的，确实是比张远帅一点啊。帅多了，都帅惨了，兄弟。哎，这个他自己写的还不错呀。你看看，就我对会写歌的人就特别有好感。原创，《Me and You》也是一首就是情歌呗，表白的呗。对对，就是一首表白的，然后写的是有一点那种。就是有点那种情侣之间有种小吵小闹，但是又很甜蜜的那种小画面，小吵小闹小画面。你看看，对，小打小闹 ，me and you， 然后开始扑通扑通，最后再跟说别骗我。啊，对呀、啊，对，哎，那不行，这不对，这不对。反正小甜蜜、小爱情、浪漫也好啊，我觉得我们真的就是要珍惜现在的生活。哎，无论是对梦想的追求，还是对这个爱情的拥有，都希望可以发生在有生之年，好不好？来，有请张远带来《有生之年》。我在等，我也是。自豪起来，自豪了，起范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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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，帅起来，帅起来，帅起来。有生之年，
这是我有史以来有生之年，愿大家身体健康，腿脚灵活。我觉得干脆这样吧，我干脆我就在路上唱，可以。因为这首歌也送给在路上的你们。好不好？愿大家有生之年没有遗憾，前程似锦，不凡此生。哎呀，台型太好了，张远。有生之年，愿你没有遗憾。好听，好听啊！有生之年，愿你笑容灿烂，愿你三冬暖，愿你春不寒，愿你勇敢，愿你平安，愿你没有苦难，活得简单。愿你因为爱情遇到最想要的人，富甲一方不再被现实所困。愿你前程似锦，不凡此生。愿你千杯不醉，总会有良人相伴，独具慧眼看透这变幻人间。愿你历经时间仍是少年。好听，哎，好听，太好听了。今天虽然有点冷，但是太美好了。这个版本的有生之年，我会记得。有生之年，愿你没有遗憾。有生之年，愿你笑容灿烂。愿你三冬暖，愿你春不寒，愿你勇敢，愿你平安，愿你没有苦难，活得简单。愿你因为爱情遇到最想要的人，富甲一方不再被现实所困。愿你前程似锦，不凡此生。千杯不醉，总会有良人相伴，独具慧眼看透这变幻人间。愿你历经时间仍是少年。愿你累了倦了，有人会为你分担，每个夜晚都会有美梦作伴。愿你长路漫漫，得偿所愿。世界烦恼从此都与你无关，遇到的事全部都得你心欢。愿你情一半，爱一半。愿你情一半，爱一半。张远的一首《有生之年》，愿我们有生之年一起上春晚。哎，这是我们的愿望。远哥，要不然就坐那儿吧。好的，远哥就不动了啊。下一首歌，我跟远远一起唱一首我大概三年前啊给我们兄弟俩写的一首，叫做《称兄道弟》。今天也是第一次在节目当中现场演唱，希望各位喜欢。祝你们的友谊长存，都一起跟你们的兄弟越来越好。歌词不太记得，我也不太记得。我们可以看着歌词吗？可以看歌词，不可以对对一下。好，直接开始吧。Yeah, from Bird and Allen, 称兄道弟。Here we go。这世界太多人 ，That's right， 都是非不分。
快乐的活下去，不能太认真，这世界太多人把谎话当真，然后自欺欺人，搞错了身份。双双高低，不管话题怎么转移，有些道理说给懂的人听，不再畏惧，当你和我一样还笃定的相信。双双高低，不管得意还是委屈，有些默契总是心有灵犀，前途待续，当你和我创未来，怅然若失后会雨过天晴。我和你成双高低，这个世界上太多的神，他们把谎话当真，快乐的活下去就不能够太认真，这个世界太多太多的人，习惯把谎话当真，然后学会了自欺欺人，终于搞错了身份。双双高低，不管话题怎么转移，有些道理说给懂的人听，不再畏惧，当你和我一样还笃定的相信。双双高低，不管得意还是委屈，有些默契总是心有灵犀，前路待续，有你伴我闯未来，怅然若失后会雨过天晴。我站在你左右，我站在你左右，我站在你左右，你左右驻足停留。我站在你左右，我站在你左右，我站在你左右，你左右从不回头。 I'm here for you, I'm here for you, I'm here for you, I'm here for you. 双双高低，不管话题怎么转移，有些道理说给懂的人听，不再畏惧，当你和我一样还笃定的相信。双双高低，不管得意还是委屈，有些默契总是心有灵犀，前路待续，有你伴我闯未来，怅然若失后会雨过天晴。哦，雨过天晴，成熟到底。那可不，这真正的称兄道弟了，是是，真的硬称。举为举，称兄道弟。称兄道弟。哎，其实说写写歌呢，并不是说每一首歌都必须得就重啊啊，就是成为那种经典。有时候创作习惯是因为你对生活的这种记录，啊，源于你喜欢去分享。也许你很多年之后，这首歌可能没有很多人听过，但是可能就是我跟张远的一个回忆，在这个节目，在跟大家在一起的时候，它会成为你的人生中的一笔财富的。对对，而且一定会被考古的。对的。对，考古回来，然后那个时候大家反过来去看，整个人就会非常的立体，然后就会看到这个人的经历，然后不仅仅是我现在表象上看的那个样子，所以就会加深对他理解，然后加深对他的了解，并且可能会更喜欢这个人。所以我觉得其实任何时候，就像醒哥说的啊，就是大家，我觉得确实不管是心情还是音乐都值得被记录。对，是的，而不是因为它必须要有什么意义。对，三位弟弟怎么样，今天第一场唱完了有什么感觉？对，可以跟我们分享分享。就是我最大的感受可能是刚刚的称兄道弟吧，因为就是我觉得醒哥跟远哥，就是可能我们现在收讯息很多，但我们也不知道哪些真的是对的，毕竟我们没有体验过。我觉得就是你们是属于懂的，然后你们并且体验过这个东西，但是我们可能很多东西就是我们知道有这个东西，但是我们没有体验过。所以就像你们两个人唱歌的时候是有一种
就他不是在唱歌，他更多的是你好像你们在讲你们自己的故事一样，或者在讲一些可能你们经历过的故事，就给我的感觉很不一样。而且在可能加上这样的这个舞台的加持，你的感受会更深刻一点。其实今天晚上这个舞台让我就觉得很轻松，就比以往的都轻松，没有那种紧张感，就是很享受，对的，然后很开心，这个更舒适一些，对，更没有压力，嗯，放松一点。其实我跟让我有点不一样，我反而有点紧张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太久没有这样在大家面前唱歌了，嗯嗯、然后包括刚刚唱的时候，我不是说我还在记词儿，对对对，我是把手机敲出拿出来我在看词儿，因为我的歌、嗯，这个歌也是我第一次这样在外面就是给大家唱。最后看到你们两个就是一起合唱的时候，才发现唱歌真的是一件好美好的事情。可能之后也会像醒哥或者远哥他们一样，继续创作吧，因为我之前。其实自己不怎么写歌，但是我刚刚听到你们就是唱一些关于你们的东西，包括景哥也跟我们说自己要多写歌什么之类的，我才觉得，哦，原来我把写歌看得很重，其实是一件很简单的事情，就那么回事。对，我要好好写歌。哎，挺好。其实刚刚苏外哥提到一个很有意思的点啊，就是怕去出错，对，怕会紧张，对。其实我觉得这个舞台恰恰是容错率最高的舞台，甚至会鼓励我们。去出错，因为他真正听的不是我们的完美的声音，而是我们在我们去释放出的分贝当中展现的真实的情感和经历，这个是允许有一些瑕疵的。对，真实的人生哪有没有瑕疵的呢？都有瑕疵，对不对？是的。那所以说你一个人在唱，我们大家在听，这个画面就很温馨了。嗯，那今天其实只是我们的第一个舞台，我们还有两个这样的甚至更好的舞台在等着我们啊！到时候我们会以更轻松的状态、更好的心态、更好的作品再次呈现在这个舞台上，就好像一人行宿，众人行远，同行人参与了我们，也丰富了我们。今晚我们的首场 live 演唱就到此结束了，感谢各位的聆听。别的首场了，我们你们都勇敢说爱，勇敢追梦，无所畏惧。哇哇，本节目由诺辉健康首席特约赞助播出。本节目由君瑶胃动力行业赞助播出。本节目由韶音运动耳机指定赞助播出。中国职工发展基金会作为分贝再出逃的公益支持单位，引起了广大年轻朋友们对公益事业的关注和热情讨论，形成了职工公益和年轻人如同分贝般快乐的沟通桥梁。也欢迎广大年轻朋友们进一步关注中国职工发展基金会，期待更多年轻人参与职工公益事业。分贝家族马甲更新，集体变身。你是谁啊？你管我是谁？你是谁？你哪位啊你？你哪位？哎，这还看不出来吗 ？Boss 音乐家隐藏其中，打破家族团魂，登不了台。哇！这样吧，我现在检举陆思恒。这个信息是我们现在都还不知道的啊！不要太早下定论啊！这么早就玩排斥了啊？不淡定了，我了解他这么久，他真的不淡定了。你看他不是这么聊的啊？哦。上微博参与分贝再出逃话题讨论，聊聊你的观后感。更多节目精彩资讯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，感谢独家社交媒体平台微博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，感谢首席合作媒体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。